不要，现行犯都可以打。你什么叫现行犯？我怎么了？他是最知道现行犯，他是认识。他怎么不要走 ？OK， 你今天怎么了吗？单子先还你啊！我要走，你要帮我走。因为我们有收到。我要走，可不可以？你不让我走就强制罪。没有结账啊。No。我们请警察来，不好意思。不要。现行犯都可以打。你什么叫现行犯？我怎么了？先告诉我，我怎么了？你拿了我们东西，袋子里有一件裤子。有裤子吗？你怀疑我偷东西吗？是。你构成侮辱罪，你知不知道？不要走，你不要走。